闽南不能没有猪肉啊，做菜做汤都很美味，炸成猪肉够干好了。东山的寡人啊，全国出名啊，可盐焗、可干煎又可晒干，用油炸更好吃。我感觉全国最爱吃花生的就是我们闽南人，干的、湿的、炒的、冰的都爱吃，炸成花生饼更好吃啦。福建人对地瓜的感情天地可见，吃不完的地瓜全部拿去油炸。地瓜壳碗，芋头一壳碗，炸芋头安排上。胡萝卜在闽南基本都是配料，它的最好归属一定是杂菜丸子。闽南的炸物不管谁吃上一口，评价都是容嬷嬷问紫薇要反馈，真不错啊。